嗨哈喽，我是胖妞。昨天晚上我老爸回来了，今天放假休息一天，这是今年的第一个休息日。刚才在楼下剪了个头，完了之后呢，说有点太白，说想让我妈给他染一染。妈，你给他染染呢？给他研究吧。那你开始吧，好。出马，老将出马，一个顶俩。坐在地毯上，听音乐聊聊愿望。你希望我越来越温柔，我希望你放我在心上。你说想送我个浪漫的梦想，谢谢我那个嘴堵了呢。哪怕用一辈子才能完成，只要我讲你就记住不忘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一路上收藏点点滴滴的欢笑，留到以后坐着摇椅慢慢聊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这头发也没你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掉了是吗？直到我们老的哪儿也去不了。原来他的头发挺厚的。当成手心里的宝。人家说闺蜜你必须明白。啊，错了。你上河边溜达明白。没人你太什么。哪没人？这小区里头两三个老太太。不上河边，上河边没人，你戴口罩干啥？空气遮呀。空气都没有，而且还没有污染呢。背靠着背坐在地毯上，听音乐聊聊愿望。这服务多到位。你希望我越来越温柔，我希望你放我在心上。二十岁，好孩子，专业。找到天堂，哪怕用一辈子才能完成，只要我讲，你就记住不忘。你洗头不能那么挠，老头一洗头总挠，不挠都刺挠啊。你也不能挠，挠都挠坏了。一路上收藏点点滴滴的欢笑，留到以后坐着摇。从这脖子这有沙眼睛了。你看谁的面孔？谁？有完事就来吧，凉热都行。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直到我们老的哪儿也去不了。你还依然你洗又不舒服，还凉着呢，再说。手心里的宝。这老大不够高，差二十厘米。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拿点烟灰。一路上收藏点点滴滴的欢笑，留到以后坐着摇椅慢慢聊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谢谢，一点都不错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与观看。如果有喜欢胖妞的，请帮忙评论、转发、点赞哟。明天见，拜拜。